香烟市场或迎来大的调整，喜欢抽烟的朋友不妨进来看看。自进入21世纪以来，国家经济迅速发展，人们的生活方式也渐渐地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这些变化不仅是在物质层面上的，更多的是体现在了思想的转变上。物质条件的提高解决了人们的温饱问题，因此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将注意力更多的放在了健康这个母题上。在早些年，虽然人们也有吸烟会危害身体健康的这个概念，但真正重视的人却并不多。大多数人在潜意识里，他们会认为烟草对人体的危害是比较小的，更没有二手烟、三手烟的概念。现如今，人们的健康意识显著增强，吸烟对人体的危害在社会范围内已经达成了广泛的共识。我们在不少地方都能够看到公共场所禁止吸烟的警示语。吸烟不仅会增加患肺癌、心脏病等多种疾病的风险，还会对周围人群造成二手烟的危害。据2020年的相关调查数据显示，我国吸烟人数多达 3.5 亿，15岁及以上人群吸烟率为 26.6%， 而且每年都有超100万人因吸烟导致的疾病而死亡。为解决这一问题，国家陆续出台了一系列控烟政策，如提高烟草税、限制烟草广告，在公共场所禁烟等等，以减少吸烟人群，降低吸烟率。这预示着香烟市场即将迎来的一系列大规模调整，无疑会对广大烟民的生活带来较为直接的影响。那么，烟草行业形势的大变革会带来什么影响？烟民们又该如何应对呢？一、价格上涨，供应减少或成定势。近些年来，我国政府始终高度重视控烟工作，人民群众的健康被放在了优先发展的战略地位，并明确提出了全面推进控烟举措、加大控烟力度的工作要求。总体来看，我国无烟环境的建设日趋完善，控烟工作的形势是在向好发展的。但在整体向好的大趋势下，我们依然能够清晰地看到控烟形势仍然是严峻的。虽然我国控烟工作不断取得进展，但国人吸烟率仍居高不下，公众对吸烟危害健康认知仍亟待提高。尤其是当下我国吸烟者年龄日趋年轻化，相对于吸烟开始的晚的人群来说，吸烟开始的年龄越小，对身体的伤害就越大。为了进一步让科学警醒吸烟之害，近期政府实施了一系列旨在降低吸烟率的政策，其中之一便是大幅提升香烟的售价。相信很多烟民都会发现，市场上的烟草品牌价格都有了或多或少的上涨，而且市场上有些低价的香烟甚至已经买不到了。其实从2022年开始，我国各地区就已经陆续开始了相关控烟政策的发布，在措施上相比之前明显更为严格了，一直到今年年初也没有放缓的趋势。有些地区不仅香烟价格大幅上涨，还划出了多类禁烟场所，违规吸烟的人将受到罚款的处罚。同时，市场上新兴的替代烟草产品，如电子烟，也在逐渐影响着传统香烟市场。尽管在某些国家，电子烟等替代品受到法律法规的限制，并未迅速成为主流，但它们正逐步获得消费者的认可。与传统的可燃香烟相比，电子烟通过加热而非燃烧的方式，释放出含有尼古丁的蒸汽，这被看作是一种相对健康和环保的选择。在一些地区，电子烟已经占据了一定的市场份额，为吸烟者提供了新的选择，也在一定程度上减轻了对传统香烟的依赖。虽然电子烟有不少的受众群体，但很多老烟民还是会更加青睐传统香烟。从当前的这些变化来看，我国香烟市场将会面临巨大的压力，无论是对烟草生产商还是 3.5 亿的香烟受众来说，都会是一次不小的挑战。烟民们不仅要面对购买香烟成本的增加，还要应对可选项的减少以及日益增多的吸烟限制。尽管如此，这些政策措施仍然是提高全民健康水平、构建健康中国战略的关键一步。对于那些习惯了长期吸烟的人来说，戒烟似乎是一项难以逾越的难关。他们可能已经对吸烟产生了依赖，感觉生活中无法缺少烟草。然而，戒烟的路途虽充满挑战，却绝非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实际上，全球已有超过10亿人成功摆脱了对香烟的依赖，这其中包括了很多重度吸烟者。二、吸烟对健康的危害。想要戒烟，最重要的就是要清楚地认识到烟草的危害。
我们都知道烟草具有成瘾性，但很多吸烟的人却很难真正的正视尼古丁的危害。每次吸入一口烟，就会有少量的尼古丁通过肺部进入人体的神经系统，其传导和发挥作用的速度甚至要比静脉注射传统毒品更快。但我们之所以把烟与同样可以让人成瘾的毒品区分开来，是因为尼古丁在人体内代谢速度很快，而且相对来说更容易戒掉。尼古丁代谢速度极快的特点，也是为什么很多抽烟的人烟瘾越来越大的原因。体内的尼古丁迅速代谢，就会让人想要再抽一根，这就会导致人的烟瘾会越来越严重。从最开始的一天一根变成一天一两包，甚至更多，久而久之，身体就要扛不住了。那么，抽烟到底有什么危害？以下几个吸烟可能带来的危害，老烟友们可要注意了。1. 肺癌。在世界范围内，肺癌以其高发病率和死亡率，在众多癌症中位居榜首，严重威胁着人类的健康。吸烟是导致肺癌的最主要因素之一，这一点已得到了医学界的广泛认同。科学研究调查结果显示，90%的肺癌病例与吸烟行为密切相关。所以说，吸烟者的肺癌发病率远远高于非吸烟者。更具体的来看，男性吸烟者相较于不吸烟的男性，患肺癌的可能性高出23倍，而女性吸烟者的风险则高出13倍。肺癌对健康的威胁不分性别，也不分国界，它对所有人都带来了严重的健康风险。烟草燃烧产生的有害物质包括尼古丁、焦油和其他有害化学物质，会长期损害肺部健康，增加肺部细胞癌变的风险。因此，想要降低肺癌的发生率，戒烟是至关重要的一步。对于吸烟者而言，采取戒烟措施，无论何时开始，都能减少未来患病的风险，从而有助于维护个人健康。同时，非吸烟者也应注意避免吸入二手烟，以保护自己不受潜在的肺癌威胁。2. 哮喘。吸烟有引发哮喘的可能性，而且长时间吸烟的人，身体患上哮喘的可能性要比不吸烟的人高很多。对本身就有哮喘疾病的人来说，吸烟还会导致病情加重，给后期治疗带来很大困难。3. 胃肠道疾病。吸烟与消化系统也有关系，有研究表明，吸烟可能会引发胃溃疡。很多喜欢抽烟的人大都患有胃病。烟草中的尼古丁能破坏正常的胃肠活动，刺激胃酸、胃蛋白酶的分泌，使胃酸的含量增加胃的蠕动，也会对胃黏膜有一定的损害，使胃黏膜屏障功能受损，发生胃炎和溃疡等病变。4. 神经系统损伤与心理伤害。相对于以上我们提到的几种更易发现的吸烟诱发症之外，烟草中含有的尼古丁等有害物质还会不同程度上的损害人体的神经系统。如果你身边也有常年吸烟的人，细心留意一下，你就会发现这样一个现象：长时间抽烟的人和不抽烟的人在状态上差别很大。不少抽烟的人会给人一种麻木感，而且更容易急躁。这是因为烟草中的尼古丁不仅有成瘾性，而且随着烟龄的增大，烟瘾也会越来越大。一旦对烟草产生了依赖性，出现戒断后就会浑身难受，容易急躁和焦虑，严重的甚至还会浑身发抖，到了无法控制自己身体的程度。不仅如此，吸烟给人带来的心理伤害也不容忽视。据相关调查，抽烟会使人的意志变得薄弱，还会增加患抑郁症的风险。3. 如何科学有效戒烟？无论从生理上还是从心理上来看，吸烟都是严重危害我们的健康的。当我们的身体出现轻微不适的时候，我们都会下意识的去想是不是生了什么病，去医院或者去网上搜索相关症状，更何况是吸烟呢？大多数吸烟的人其实并不是觉得吸烟对身体的影响无可厚非而不去戒烟，而是戒烟很难，尤其是对那些吸了大半辈子的老烟民来说。我们不能否认生活中确实有长期吸烟但没有危及生命的例子，但这在吸烟人群中也只是占极少数。举个例子来说，开车闯红灯也并不一定会发生车祸，但闯红灯造成车祸的风险很大，幸存者偏差是存在的，但我们不能拿自己的生命去做赌注。对于如何科学有效戒烟这个问题，医生建议从以下2点入手。1. 采取戒烟干预措施。戒烟者应有强烈而坚定的戒烟意愿，这是成功戒烟的基础。应避免吸烟，远离吸烟环境，
出现吸烟想法时，可选择咀嚼口香糖，适当进食、运动、看剧等方法转移注意力。平时应均衡饮食，选择清淡有营养的饮食，规律作息，可适当观看戒烟科普内容，提高戒烟意志力和信心。2. 遵医嘱选择戒烟药物。吸烟会导致烟草依赖，吸烟时间越长，吸烟根数越多，则烟草依赖症状越重。戒烟期间会出现戒断综合征，如坐立不安、烦躁、易激惹、失眠、注意力不集中等。单凭个人意志力可能较难缓解上述不适症状，使得戒烟难度增大。对此，可遵医嘱选择戒烟药物。另外需要特别强调的是，戒烟的方法多种多样，但减量这种方法是最不可取的，因为只要有接触，烟瘾就会增大，而不会因为量的减少而有所缓解。总的来说，香烟市场的重大调整对广大烟民来说既是挑战也是机遇。戒烟虽然很难，但却并非不可能。正确认识烟草的危害，尽早戒烟，不仅是对家人健康的负责，更是对自己生命的负责。